3月15号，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李家超在北京表示，香港要更加积极主动地融入国家整体发展，充分发挥一国两制优势，为国家高质量发展贡献力量。2023年全国两会期间，李家超首次列席全国人大开闭幕会，并在闭幕会后与8位香港特区政府政策局局长在北京拜会中央部委和机构。对于此行程，李家超表示，希望用最短的时间做最多的事，去追时间，追成果。2月，香港跟内地全面通关后，我一直就希望，开展我的跟北京的不同的部委机构去拜访，也希望利用这个机会呢，增进大家的了解、交流，也有机会去学习一下不同领域的一些好的做法、好的经验。3年的疫情，把很多我们希望做的事情啊，都减慢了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通关了嘛，所以我们希望呢，用最短的时间做最多的事，所以加快是精髓，这一切安排是加快是精髓，是追时间，追成果。受访中，李家超多次强调，香港要积极主动地融入国家整体发展，包括粤港澳大湾区建设。他认为，粤港澳大湾区的不同城市具有不同优势，应发挥各自所长，为国家发展做贡献。可能就有大家不同的优势，我可能跑得最快，另外一个城市可能跑得最远，不需要浪费时间去竞争在我不是跑得最快的练成跑得最快，这样融合协同效应一下呢，就可以变成一个既跑得远又跑得快又跳得高的一个队伍。这个就是我觉得呢，大湾区建设以及整体国家发展里面最重要的也是最有机会的一部分。李家超说，对于香港而言，则要发挥好背靠祖国连通世界的优势，配合国家高质量发展，吸引更多人才。比如香港八大中心定位中的国际创新科技中心建设，李家超指出，特区政府已经公布了蓝图，预留了资金。我们已经公布了在科技创新发展方面的蓝图，这个蓝图呢，包括了4个大的方向，8个大的策略。而且我们在基建方面呢，已经大量的投入啊，因为很多科研变成一些成果，再变成一些产品，市场化的这个整个过程里面呢，都需要基金的帮助的。所以在我的施政报告里面已经留下了100个亿，100个亿呢是资助。我们经过筛选出来的100对，我们觉得呢很有这个潜能的，变成一些可能是初创有成绩的公司企业。李家超强调，国家赋予香港的独特优势，香港要把握好，在把握这些机遇的同时，香港自身也可以发展经济，改善民生，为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贡献力量。